思？十七岁的爱丽丝，你想要问什么？我想问一个最蛮小细微的东西吧。对，请说。我想问一下，十七岁的爱丽丝在第一次跟何浩一见面是在校门口，对不对？那我回眸一下，对他说了哪一句话？运动，来，亲爱的，你想怎么挑？哪一个？哪里想被挑到啊？我真的有困扰了，是吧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今天找那个献花那个下面那一位，献花那一个，就是对，对，制作牌子，这个黄，这个黄色头发那位吗？来来来，大声说出来。第三期的时候，何浩一有自己回去了埋时空胶囊的地方，但是爱丽丝并没有去。当时我身上穿了一件衣服，上面写的数字是多少？几号你知道吗？答对了，对啊，是不是？天哪，太厉害了！蓝衣，帮我把里面的东西拿出来，帮我把里面的东西拿出来哦，哈，帮我把里面的东西拿出来，一起来做拍照。因为爱丽丝变 AI 之后，只有在这个时候会来一杯下午茶，对不对？好嘞，朋友们，把它秀出来，然后我们靠近一点点。好，靠近一点点哦，好，来，好，靠近一点点，来往前看，好好来哦，好，靠近一点点，来往先往这边，好，中间哦，来三二一，好，再张三二一，好，这边来三二一 ，OK， 三二一，好，好，好。右边好了，来，都要拍好，右边，来，右边，来，右边，看右边，来，右边，一二三，好，右边再一张，来，一二三，好，来，中间再一张，来，三二一，好。